还有什么意思？我不知道我讲这种东西会不会被攻击？请问 YT 会思考主播讲什么东西吗？我在思考怎么让大家知道我在讲什么东西。我在思考哪个用字比较文雅。大家有没有可以跟我讲一下，你们觉得怎么定义会比较不会被黄标？我还是不要讲好了，我怕我台被 ban。我可以打字吗？因为某些漫画里面不是会有什么圣光或是什么东西的，然后就会有一些可爱的示意图，例如这个啊，然后这样啊，我不知道我可以讲什么东西，我不知道要怎么讲，但大概就长这样子。大家有在看我的画面的话，应该知道会讲什么东西。都 C 美，就是不管跟谁处 CP，他永远都是在攻这个位置，这样可以吗？我讲完了，就这样。这个比较难解释的原因是因为它如果是二创的类型的东西，它基本上可以跟很多人处 CP，不管跟谁处 CP 的时候，它基本上都会被大家放在攻的位置，那就叫做总攻。